台中市警方是查到一個60歲姓葉的這個男性呢，伊是涉嫌在台中地區長期咧賣毒，而且伊是專工來鎖定50歲行動不便的人，講會當把這物件送到因厝裡。警方呢，甲對幾個月總算抓到人，也佇伊厝內呢去抄到這4盒啊海洛因，也閣有安非他命等等的毒品。目前專案已經提起公訴。買好真久的專案小組人員一下市外來，將準備開車外出郊遊的細葉的查甫人壓制抓起來。警方擱佇伊的徛家冊底下暗旁敲出準備要出貨的毒品。非常歹勢啦吼，我看唔見。警方調查60歲姓葉的男子，為2025開始，就佇台中市區以送到厝的方式賣分裝好的毒品。為着要閃查緝，伊閣特別針對50歲行動也是交通不方便的中高齡食毒者，提供送到厝的服務。主動送毒到指定的社區，並於車內及社區內電梯、地下室等隱秘的處所進行毒品交易，規避警察查緝，滿足高齡施用毒販出門購毒不便的需求。專案經過台中檢方偵查，以違反毒品危害防制條例，將細葉的查甫人提公訴。台中市刑大表示，這個食毒的人大部分攏是高薪級的人大，也是厝內人定定無踮身軀邊的中高齡老大人。那勞工勞基金會指出，中高齡食毒者除了部分是少年就食條例較大，真濟個案是食老欠心理上的支持，才會來食毒。如果是獨居多的話，有可能是一種社會的孤立的狀態，就是他本來比較缺乏人際互動跟支持，那這群人剛好有適時就進去了，就獨居的現狀，然後成癮的問題有可能更不容易被發現跟協助，所以這個反而我覺得未來要特別留意的地方。勞工勞基金會分析，欠生活重心甲關懷，若閣拄到心情失落的代誌，中高齡者就真熬發生這個代誌。除了第一線社區志工甲無大做伙親人愛有敏感度，若發現這個狀況，嘛愛串聯社福甲社區的資源，量早解毒，閣輔導心理。記者綜合報道。